偶然，曾经与永远。在偶然的机缘下，你拥有了阳光、灿烂与花朵。而你以为，既然已经有过曾经，这个曾经就不会成为你的永远。记忆中，童年的向日葵是个外来的稀客，也许只在偶尔的图片中看过。在种植凤仙花、非洲锦、落地生根、仙人掌等等易栽易活植物的小花圃内，无意间冒出一颗向日葵。蒸蒸日上的向日葵有一天突然被拦腰截去，令人讶异。这样的偶然后来也只是成长后的陈年记忆。如果世上没有偶然，有的只是必然，那么看似偶然的事其实都是必然会发生的。人类看似拥有改变的力量，实际上只是做出了选择。因为做出了选择，在付上相等的代价的同时，付上相等的舍弃的同时，就能获取自己所要。选择后的行动实现了未来，而未来的无限可能性则因行动而变成只有一个。近年向日葵颇受喜爱，市面常可见到以它为主的基调，许多商业的设计图案也在生命的首株向日葵失踪多年后，以另外一种方式开遍周遭。因着一次的偶然，使你珍惜有它的曾经，于是向日葵深烙你心，偶然与曾经成了永远。